欢迎收看台湾新眼界，我是阿明詹伟民。中共拄好结束四中全会，不过美中贸易战真激烈哦，内部个香港问题也未收煞。中国内部自由困境哦，面对台湾的大选年哦，中国介入选举步数也阁真济哦。根据四中全会这个上新的这个公布，各一摆伊讲啥咧？伊讲实现祖国完全统一了，是中华这个人民所有共同这个愿望哦。去年是31项惠台措施哦，不过今年是26年26条。这个惠台湾的这措施，不过安怎看，拢是空嘴白话通奸公式哦。尤其是今年哦，这个正月初一的时阵，习近平讲啥？各台湾同胞书哦，伊讲两制台湾这个方案啊，含这回26条这个措施，拢是真有系统性的这个行动。蔡总统就回应讲哦，这款动作哦，拢是要影响到咱台湾这个选举哦，压迫到台湾人接受一国两制，真正是想空想芳啦。不过国民党安怎讲呢？伊讲国民党哦，伊讲总统府甲行政院哦，用两岸关系来做宣战这武器，无顾到人民这个福利。但是中国惠台这统一其实是毒药咯，一定要注意，因为四中全会放出来这个消息咧，对台湾来讲就是反对独立、促进统一啦吼。对香港、澳门咧是要强加来管制哦。前几日咱可看到习近平接见林郑月娥，伊讲啥咧？伊讲伊肯定伊反送中运动啊，这暴力甲动乱哦。香港这反民主派伊嘛讲咧，伊讲啥？伊只表明肯定，但是其实爱林郑月娥哦。管制更较强的这个信号，咱就继续来看讲哦，这个中共对台26项措施哦，提供台商、台湾人民众会当甲中国人有共款的这个待遇哦。但是26条这个措施其实包含着台湾人会使到这个中国的使馆去找人哦协助，也是讲这个履行证件啦。亲像护照等等哦，不过外交部就回应讲啥，这是无符合台湾的法规哦。中国推行这个26项这个目的哦，就是要消灭台湾。咱做回来看。总统蔡英文初过规工伫咧屏东高雄的行程真多，并对中国提出对台26条措施。蔡英文认为中国干扰台湾总统大选的意思相当。这个就是是为了要实现他对台湾的一国两制的方案所提出来的哦。当然他的用意哦，我们也很自然而然的想到他这个是要溢出来影响我们的大选。蔡英文认为，无论是惠台31条，还是讲上新的对台26条的措施，拢是一国两制台湾方案。行政院长苏贞昌嘛对26条的台基因来讲出伊的想法。所谓26条，真的是我们如果用台语念念看，就知道台湾人一听就很不高兴，因为26条就是26条，就是压迫，而且还抓牢牢，所以台湾人会一听。就知道这歹代志。苏贞昌强调讲，唔通去互中国外口包甜甜的毒药啊骗去。对台26条措施，像讲海外领事业务方面，嘛开放台湾民众会当向中国驻外使领馆要求领事保护甲协助，甚至是申请旅行的文件。外交部回应讲，中华民国的护照加较好用，而且民众若是申请中国护照，会违反台湾的法规。基本上他们的一个文件我们也不承认嘛，所以他们做的一个文件认证，在拿回来以后，我们还要经过不同的一个手续，再去做一个处理。中华民国台湾是主权的国家，那政府呢对我国的国民行使这个相关的领事权呢，跟中国无涉，我们不需要也不会去委托中国政府代为行使。两岸人民关系条例第9之1条的规定，台湾地区的人民袂当伫中国地区有设户口，也是领护照，而且根据护照条例第25条，身份若是换做中国地区的人民，中华民国的护照就会去用废掉。而且外交部嘛讲，中国推走26条上尾的企图，就是想要消灭台湾。台湾人一定爱知影这件代志。记者综合报道。惠台26条措施哦是促进统一咯，台湾人有要接受哦。今日咱台湾新闻界台湾大代志邀请大家来对话哦。这部电来邀请四位来宾，第一位是咱台湾世代教育基金会执行长洪耀南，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第二位是咱邀请到咱台教会副会长陈立虎，主持人、公司台语台朋友大家好。第三位咱邀请到正大国家发展研究所教授李友谈，大家好。第四位咱邀请到台湾侨商联合会理事长王兆军，主持人大家好。
咱就首先来关心到这个中共哦，四中全会啦吼，伊放出来这个消息啦吼，其实对台湾来讲啊，是对香港来讲，拢有特别的这个信息啦吼。尤其讲这回啦吼，这个四中全会以后啦吼，伊佫放出一个这个回台这个26条这个措施，啊，其实去年嘛有这个31条这个措施啦，咱共看看，可能是旧条，佫一届佫更讲尔吼，但是今年甲明年拢是咱台湾真正这个大选年啦吼，咱要安怎去甲应用来看咧？基本上吼，这26条吼，咱都已经在套一个名叫做回台啦。基本上这已经唔是回台啦，吼，这已经算有，但无咱掏空，咱乌空的部分26条。吼，伊这部分你使看26条，咱来看伊有三个乌空的部分。第一个就是经济，吼，伊经济要咱台湾乌空嘛，所以伊希望咱的资金会使留伫中国大陆。吼，啊，过来就是伊讲，伊这就是回台，就是讲，你敢袂使去投资大陆。第二个就是技术，吼，比如讲即马电信上新的。讲5G，还是要循环经济，伊希望台湾会去投资这部分较先进的、较进步的科技。哦，这部分就是讲目前中国大陆甲美国咧贸易战争的当中，因已经受害啊嘛，所以希望台湾去补这个空。吼，啊，所以这已经是掏空咱经济。第二部分就是讲过去马英九甲中国大陆一直讲的讲签偌济合约，吼啊，两岸本来合商，整个来看。包括咱讲，伊过去签的到最后拢无准绳，所以即马要宣布档代志，拢是伊一面决定就好啊，嘛无同咱讲要合商，吼啊，所以这个未来若要讲签和平的协议，你就感觉讲哦，这种那样骗的嘛，就是讲过去的合商的这个平台嘛是讲掏空啊，吼已经无意义无存在的事实啦嘛。第三个部分就是讲政治的掏空，伊目前咱。打暗上严重的就是伫海外嘛，包括运动员啦，包括咧主权，吼啊，即嘛签落讲哦，你后港会使用中国攞代表攞比赛，啊是讲咱伫海外有问题，找中国大使馆，啊基本上这就是咧，但咱中华民国的主权，你大人掏空嘛，就是去中华民国主权化嘛，所以我感觉讲这个26条，一直咱台湾媒体拢一直在讲叫做会台26条，基本上这是。掏空台湾的26条，我所以感觉讲这名称一开始就已经唔对啊。是，伫经济上啊，伫政治上拢是来乌空咱台湾吼。尤其咱要讲到是美中贸易战，其实真侪台商已经回流啊吼。啊，这款这个资金回流，啊，伊这款这个回台啦，因讲回台这个政策，美国甲这个钱搬去大陆，敢有可能？咱先请教咱的李副。就是讲中国甲美国的这个贸易战内底吼，咱看得出吼，即马足侪统计就是讲中国已经无钱啊，过来就是讲伊的内部欠销欠足侪。是啊，这个叫做对台湾这个回台的这个26条内底哦，其实是有一个部分是金融业，要互台湾的钱会使，伊要还用台湾的钱过去，啊过去投资台湾的台商，啊这个部分是爱较注意的，就讲因这是咱台湾是金管会咧管的特殊的行业啦吼，啊，因为咱也是过去遐时，就变做咱足大即个普信的问题啦。啊，因为这头前已经足侪人讲过啊，啊，过来说，因为即马中国足需要资金的，啊，过来伊嘛要开放台湾人去买厝，这嘛足大的改变，就是讲，因为伊即马中国经济起码硬着地以后吼，伊即马足侪拢是迄个死城空屋足侪，伊嘛伊迄厝价拢放起嘛，足希望台湾人就要变做互你买。啊，我过来讲就是讲吼，第一个讲，因为这个。问题，这个叫做经济跟文化的这个吼两岸的这个规定吼，有一个最重要就是讲，伊完全无摕到中华民国台湾政府，就是讲咱政府完全消失去啊。就是讲安尼就是讲，伊直接吼中国的政府直接对咱台湾的个人还是法人来提出这，安尼咱的国家就会消失去。这就是讲要用这个量变，甲你变做。质变啦吼，量变变到质变，啊，你到台湾到，啊，伊过来讲，伊藏起来，伊这是一个政治目的，因为吼，伊逐条内底我详细甲伊看吼，伊有几啊条就是讲到讲，你爱申请，爱有中国的身份，你爱申请这中国的这个居民证，就是讲居住证，吼，居住证这爱有，你就会使享受这个学校啦、奖学金啊，啥物拢有啊，买厝还是讲会使坐伊的这个火车啦，吼，坐这个高高铁啦啥，你拢爱经过这个部分。啊，其实这个部分吼，是顶届几啊年前咱就来讨论过，讲中国伊这个居民证是甲做准身份证的方式，嘛甲你创伊的人民的这个统一编号，变做伊的国民身份证的意思，伫遐差不多的设计啦。是啊，安尼时你就变做伊的准国民的身份。
啊内底佫有几啊条摕着讲这个营利伊的领事馆吼来申请这个便利便嘛，啊这嘛是讲甲全世界是甲宣布讲台湾人就是中国人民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民以外，伊佫互你家己台湾人去甲伊申请。啊，有人啊，伊这用一寡小小的利顺吼，利头甲你成以后吼，啊，你也去请了以后，大家就对你申请讲，啊，人伊嘛有申请，我嘛来申请。啊，其实伊讲吼，伊内底几啊条讲，啊，你着爱符合资格，啊，你也是讲经过阮同意安怎时阵，遐个前提拢无写出来，就讲袂使台独。吼，啊，就是讲无写出来是袂使台独，无写出甲咱。故意甲咱摕掉，就是咱的政府无去啊，好啊，伊拢要直接甲咱吸收，啊，这就是上危险的部分啦。是，这个咱头头讲到了吼，这个中共创着这个糖衣的毒药啦吼，真正是毒药来看。咱先来看讲废台26条有对台湾这个企业到个人的部分，咱先来看企业这个部分啦吼。台湾要去这个中国投资啦吼，其实咱嘛知影美中贸易战已经回流2000多亿啊，遮尔济钱啦吼，所以中国现主是无钱，但是即阵咱台湾的企业会当去参加因的啥，会当参加因重大的这个技术吼，甲这个装备研发吼，尤其是咱来讲的这个5G的这个技术的研发的这个部分，另外就是废弃物的资源利用循环经济这个项目啦吼，啊，另外会使投资啥，会使投资着航空客货这个运输啦吼，机场的这个建设，会当投资的这个主题公园等等，啊，保障救济这个部分呢，就是讲你伫遐借钱啊，是做这个物件新形态这个金融组织，拢是会当受到无风险的这个部分啦吼，啊，行业的这个标准呢，会当推动量化这个食品啊、农产品、消费品安全监管的这个合作的部分。咱先看到台湾这个企业这个部分，咱先要个请教教授啦吼，安尼看起来，其实5G的这个技术吼，是美中贸易战一件真重要的代志，就是讲这个5G的这个研发这个部分，美国想要甲这地抢倒来，啊，中国嘛是要甲伊想讲啊，我华为就是占有所有大的这个市场，但是伊现主是甲台湾讲say hello啦吼，叫台湾你都来支持，你都来倒相挺，台湾的企业对遮会使有有利的这个部分，但是伊无讲的所在是啥物咧？这是足重要一个概念啦吼。美国甲中国即马伫贸易战后壁上界重要的科技战，科技战后壁是晶片，晶片啊，咱台湾，咱台积电咱上界重要即个企业吼，即个是全世界足重要一个企业。是。啊，伊即个部分，伊就是希望伊拢台湾继续提供伊美国若甲伊制裁，美国若不爱互伊有即个技术即个方面，会用对台湾提甲帮忙啦。所以我感觉这是其实吼，我自去年开始就注意讲吼，即届即个美国甲中国即个是新的冷战，啊，即个冷战后壁是一个科技晶片，科技的上个重要的晶片，啊，其实上个后壁是一个意识形态的理念，自由民主甲迄个极权、集权吼，极权专制的对抗。是。所以这部分吼，因拢无要讲出来。啊，但是我安尼来看啦吼，我是感觉讲做这中国咧对台湾吼，伊一向是因这个伊的主席讲好以后，伊就来杀啊。是。不管台湾要接受无接受，所以我来看吼，去年的26条就是咱甲台湾强迫订婚啦。啊，今年31去年26条，去年31条是强迫订婚啦，啊，今年26条就是强迫结婚啦。结婚啦。啊，不管你爱不爱，都是要甲你结婚啦。啊，结婚内底分两种啦，那两个即个。赞助啦。13条对企业，13条对人民啦。啊，这就是讲做强迫结婚啦。啊，不管台湾买不买啦。啊，这部分吼，我感觉吼，爱几一点落去看啦。伊这个过程中，伊讲做吼，袂用台独啦，袂用台独啦。啊，台独什么拢无互你啊。啊，即摆问题讲什么叫做台独？啊，即摆国民党有讲啊，讲安尼真好啊。但是因有发表啊，讲吼，对企业对人民真好，但是讲做袂用爱发中华民国主权，袂用甲台湾中华民国主权甲伊拍落。啊，即摆咱来甲一点来看啦。伊讲咱台湾人若伫外国，吼。若出代志有啥需要，会用找因的使馆来帮忙。啊，我想的就是讲做，啊，咱是来袂用有使馆，咱甲美国遮尔重要，啊，咱想要甲美国、甲日本，吼，
甲德国，这足重要，这重要国家，咱甲伊也贸易也真好，啊，伊嘛互安尼免签证，啊，咱希望美甲伊有建交。所以第一件我讲，啥物去台湾独立啦，哈，我爱讲一句话啦，香港若无寻求独立，就是去互统一的状态，即马就是去互统一的状态。一国两制变一国一嘿，制，一国两制变往这一国一制在行。是。啊，台湾是安那？台湾若无互伊统一去，咱即马就独立的状态。这是独立的状态第一战争。第二站咱要创？第二站咧讲做是安那？中国会用当时甲韩国诶南韩甲北韩建交。啊，以前邓小平嘛用当时去联合国，啊嘛大家拢甲伊建交。是咧中华民国甲中华人民共和国，美国用甲两边当时建交。啊，若有甲咱建交，咱台湾有100外个甲咱免签证啊。啊，咱台湾外交官对照顾咱家己的人民啊，咱要用这步来看啦。好，啊，若照因的啊，因是专制，啊，若该那就讲有啥物出代志，有啥物，我照因的法律，啊，就该送去中国，啊，大家惊死啊。所以吼，即届我看海外民主运动者杨建立就讲啊，这26条发布，台湾应该爱惊死啊。是。好，啊，所以我感觉这部分就爱看这点来讲。台湾主权是维护台湾自由人权上较大的部分，咱主权绝对无可能放弃的。是，好啊，这个咱毋是咱我嘛爱讲，咱主权毋是要甲伊亚德国吹，但是咱爱甲中国讲，好，我一定要有中华民国一定要有主权，台湾一定要有主权来保护咱的人权。好啊，这个部分啊，到另外一点我爱讲来讲咯，吼，经济后壁是即马是上较重要叫做创新啦、创新啦、创意啦。啊，这部分的基础是到于自由啦。是。好，我有一个真好朋友住咧，我住喺楼骹，我几个月前拄着伊，我问讲我即摆中国状况安怎？伊本来伫遐做生意做得袂歹，伊就甲我讲，哎，即摆愈来愈缩，啊，迄自由愈来愈少以后，迄创意就愈来愈无伊啊。连伊嘛感觉安尼，可能就无啥物后摆就无啥物好发展啊。所以，即摆的经济上较重要是讲，你有这创新能力也无。是。好，啊，安尼来讲吼。这中国即马这个无自由的现象愈来愈严重，啥物拢管制。这方面其实伊欠的是这啦，啊，台湾就要保守这点啦。是。好，所以我感觉咱台湾介意啦，一定有人会讲我讲，哎，袂歹的话，人是讲，啊，你去遐创啥有一寡便利，但是我希望拢台湾人吼，大家知影中国甲咱台湾是无共款的社会。你若要去遐发展，你的风险你家己爱注意。好，啊嘛爱企业嘛爱注意讲，即马美国甲中国是安怎在处理的，啊，咱台湾爱家己爱自强，哈，爱家己爱弄得好，包括咱对政府对少年的照顾，哈，拢爱打好，拢爱逐项拢爱处理好。是，头先这个老师你讲到这个风险这个部分啦吼，尤其咱即阵要来请理事长来讲，尤其咱嘛。知影这个台湾这个侨商联合会啦吼，内底真济做商的去甲中国，啊有拄着什么困境？即摆钱是毋是回袂转来？有这种状况无？即摆钱是，除了买出去，虽然有正式管道，但是钱确实是出来有困难。是事实是安尼啦。事实上是安尼啦吼。啊，现主是拄着即款的这个废台这个措施咧，伊个甲咱洗下落吼，叫大家做伙去。但是目前现主是，咱就知影这个中国是欠钱这个部分啦吼，啊，尤其要搁互这个台商转去着中国去投资，这是咱头拄嘛讲到，是中国的这个毒药啦。你安怎来看咧？我想，这是毋是毒药？是企业经营有企业家己的伊的想法啦。是，啊，过去哦，台商有真济范围吼，无法度做啊，所以。真侪人嘛用因的人头来做，但是这款呢吼，大商拢到时拢要掏空，就问题一大堆啦。啊，这个26项公布是对台商来讲是可以避免掉一些这个情况，会使避免用人头这款状况。所以对经商来讲，26条是有对台商本身有利的所在啦。是，但是就是主持人你开头头讲啊。这两个毕竟是，一个是自由民主，一个是专制社会，这个是确实是。虽然咱讲
一样的语言呢，但是事实上文化是拢无共款，对是尤其咱讲到这个例啦吼，咱头讲到对台湾这个企业的投资，会当开放到这个5G啊，是重大技术的这个研发。啊，毋过有要投资这个航空啊、客运运输，其实真侪这个咱国内这个部会嘛讲啊，这是袂使。你若是有这个资金是台湾的资金去甲中国去投资，但是你若讲时阵伫台湾有这个投资是袂使的。有这种例你有听过无？这例我是也未听过，但是我是讲目前对于台商来讲吼，伊是因为这改变了，伊想着讲不同的机会啦，但这个的机会甲风险，就家己爱拿那个清楚了，家己爱斟酌啦吼，就是这个可能回台是对这个企业来讲是一个新的这个蓝海嘛当安尼讲啦吼，但是这个风险一定爱甲收掉的吼。咱继续来请这个咱的姚南兄啦吼，咱安怎看讲这个企业这个投资这个风险这个部分啊，尤其即马咱讲的这个咱头段嘛讲到中国欠钱，但是伊个开放着这重大技术的这个研发，到底是要爱注意的所在？伊即马就是讲以美国为主的资本主义的市场，吼，自由市场，甲以中国为主的社会主义，吼，的市场，这个市场是制度上无共的啦。啊，制度上无共，当即马就是中国甲美国的贸易战争，造成即马大家一寡企业界，可能拢开始渐渐咧为中国咧安尼迁出来啊，是，已经咧迁出来。啊，当然即马除了这市场以外，佫就是未来制度，比如讲。咱即马电信5G，这制度是美国要主导，还是大陆要主导？啊，所以这两个嘛有咧有淡薄竞争。啊，当然，拄咱李教授有讲，就是讲中国大陆伊的氛围就是无够自由，所以一寡创新啊，无法度通得会到。吼，啊，因为即马就习近平上台了，一直强调什么意识形态。是。吼，伊讲咩意识形态一定要甲中央保持一致。吼，啊，甲即个伊始终四中全会强调就是讲中国要行就行。社会主义的路线，哦，伊的民主甲西方的拢无共，我都家行一条，伊家己行创新的一条，所谓因的社会主义的民主化，哦，啊，所以这制度，我感觉这制度上是相对会无共款，所以咱的老百姓企业家若要去大陆投资，这是当然一定有伫个风险伫个，哦，比如讲咱过去伫个伊咧开放迄阵，咱台湾人去大陆投资拢是所谓超国民待遇，咱的待遇拢较悬嘛，是，啊，即嘛叫做。准国民待遇，老实讲是降价啦。我当然内底一寡，因为咱拄啊可能台商嘛讲接气啦，还是往人头啦，吼一寡风险伫个出现，所以即嘛来讲，后来台湾人嘛在当作大陆人会身份的国民待遇来申请公司、申请贷款，吼来处理嘛。因为要避免过去就是讲台商讲接气的这种状况。但是上重要是中国的司法，咱有法度相信无？就是讲。咱即卖人口了去，咱无法度相信的司法，所以要大人食的时，毋是迄名，要改送的名，要往人头无，伊要在咧食的时，手段足多。啥物罪名拢家己按对，啊，司法伫手的，哦，这是讲伊的司法无法度让咱信任的时，所以我感觉伊的手段是足多啦。是，啊，所以这风险伫的时，咱即卖人，敢若去大陆的啊，就可能会无去啊，送中去啊，对无？啊，就这风险伫遮的时，咱台商嘛是大家爱打这风险。大多愈考虑安尼。有影啦吼，咱继续拄则讲到这个企业部分啊，对这个台湾人吼，个人的部分是啥物咧？咱头拄嘛讲到这个海外领事这个保护啦吼，啊，尤其是这个教育这个部分吼，台商子女会当伫这个高中还是中等的这个职业学校毕业证书，会当去中国参加因的这个院校来参考啦吼，啊，嘛使。但是讲是伫大陆这个台湾的这个老师啦吼，嘛是也是讲台湾的这个学生会当公派留学的资格，拢会使取得。啊嘛是看到体育这部分，咱头头嘛讲到台湾的运动员吼，若是用这个内部资源这个身份哦，会当参加到中国的这个卡球啦、篮球、乒乓等等的这个职业联赛啦吼，啊嘛会使去报因的这个中国的这个体育这个学校啦吼。其实咱要搁来讲这个学校，还是讲教育这个部分，其实伊无讲出来。其实是真危险的，对台湾人来讲，咱先请到咱的副会长。是，我感觉这个部分吼，咱的媒体较无咧关心，加在公司有咧关心这个代志啊吼。因为吼，这个因来设计这26条，毋是凊彩设计。吼，第一个就是讲针对伊的统战有需要；第二个就是要解决中国即卖的问题；第三个是看台湾即卖的这个弱点伫倒位，啊，伊来写出来这26条。
所以台湾即马就是因为即马学校私立学校办了无好嘛，大家学校要收起来，啊，足侪人拢要失业啊，就高等人才拢毋知要去倒位。啊，所以个人伫台湾就感觉讲，即个对环境啊，所生产无啥物满意，所以即届最重要，甲以前无共款，就是讲中国政府要讲，伫台湾的伊的年资，吼，也是你的这头前做的代志技术，这吼你也有法度伫中国摕到伊的专业的工课，正式的工课，伊要甲你以前的年资算，意思是讲你以前若讲5年伫台湾，后摆伫中国搁做15年，你可能会使退休。所以伊要甲这打起来以后，意思就是讲，你毋免去烦恼讲你要做偌久，哦，要留喺台湾偌久，你才退休。你会使讲，中国也要甲你下手，你就赶紧去。是。啊，伊过来对要去的这个有生产力的人，有这专业技术的人吼，伊就甲你讲，你毋免烦恼讲你囡仔袂大汉。即马吼，你来读中学，来中国读中学吼，只要你有办这个居民证，你能享受这个国民待遇，直接来甲中学毕业以后吼，比较。中国人会使参加伊的高考，直接去分发好的学校。是啊，分发了以后，准啊，你大学内底研究所内底做了袂歹，佫会使摕中国政府的公费来出国留学。啊，这个原在就是一个要甲你吸收去，变做伊的国民的这个设计啦。哦啊，这是足危险的，就是讲，因为咱即马政府拄好对这个部分，对这个私立学校退场的问题，对一寡青年失业的问题，然后而且足侪即款的抗争，咱即马拢无找到一寡法。过来是这个咱台湾即马要发展这个软实力吼，即讲文创的这个部分，其实这个艺术家啊，这少年咧做即款物件，其实拢足歹趁到钱的，伫台湾。即卖的经济环境的这基础内底，伊就甲你讲，你这演艺人员吼、表演的吼、这艺术家拢来中国，来中国的时阵，我拢做欢迎的，你嘛再来投资这部分。啊，因为这个人吼，其实对咱台湾一般的民众吼，那明足侪，所以专门咧，即马为着要中国唱歌、要表演、要趁钱、要受这个这个中的电视台节目，伊就爱讲我是对台湾中国台湾来的，我就是中国人，我反对台独，就爱讲即款的。啊，这个人伊即马后摆就对台湾的少年人有影响。啊，过来就是讲伊这个。这个人吼，伊这生产出来物件，伊创造出来物件，爱符合这个中国共产党的规定，这个就是爱反对台独，反对西藏独立，反对这个新疆独立，这款的物件，就是爱认同这个中国家一个尔，中国民族梦的这款的设计，放咧伊的这个作品内底，啊，这就是上危险的部分。啊，我讲，我甲大家补充就是讲，习近平吼，今年1月2号特别强调。1國2制是咱即屆无，大家足侪人咧討論即個代志。是安的無，就是講伊即馬咧1國2，有人講啊，所以伊即馬要對台灣好，伊唔係講，唔是，伊即馬咧1國2制攏無愛互咱啊。伊甲你台灣人攏甲吸落變做中國人的時陣，你家己要主動來投降，主動來認同。啊，我要2制要創啥？剩一制爾。你台灣的人一個家庭攏牽去中國以後，攏認同了以後，你台灣的政府就是死的，你就無即個制度啊，大家攏同時。當即擺攏咧接受中國的這個合作的關係，過來就是講，你看咱台灣有這個旅行業，因為伊頭前2年吼，慢慢甲這個陸客、中客甲你擋掉以後吼，即擺旅行業足濟做這個陸客團的問題足濟，所以即擺蔡政府嘛摕一寡錢來做這補貼嘛。但是你看即屆馬上提出講，歡迎台灣的這個旅行業、觀光業都來中國做。是啊，這個就是講。伊知影這個人要準備反，伊即馬就甲你講，我放人出來，但是我要歡迎你過去。啊，安尼就是佫甲這個人講接受起來。這完全吼，攏總對頭到尾有設計設計過。啊，較多我無講到這，我做前我補充迄5G的代志，講咱來看這個26條吼，敵人安怎寫吼，一定嘛會有內底的情報走出來啦。伊甲5G的部分講的是啥物？伊講着一般來咱講的是講，伊中國人中國政府吼是一個社會主義國家、共產主義國家，伊攏啥物攏愛新批啦，新材料才會使批准啦，才會使來啦。啊，你著愛符合條件，你才會使新批會過嘛。啊，迄就是愛反對台獨嘛。但是伊有一個部分吼，伊用的是希望一般吼，伊做愛的技術吼，伊甲你講，你會使規個攏來做設計中心，啥物我做歡迎的吼。啊，你有啊，我就要開放這，因為我愛你台灣技術。但是吼，有一個例外，就是第2條內底講到5G的部分，伊5G的部分加這個部分用到一句話，一個專有名詞叫做市場化原則。市場化原則就是講。我要互你來參加是我商業的考慮、技術的考慮，唔是要互你來先台灣來中國發展另外一個標準。因為我即馬5G吼，佇全世界我第一個
已经决定阮中国的规格啊。啊，即摆美国嘛要做美国的规格，所以全世界有两个阵营咧做，就是美国规格马上要出来啊，中国规格已经先出来啊。是。啊，即摆伊要叫台湾人伫第二道内底看到，就讲你来参加中国这个阵营啦。我就是要占你参加中国队啦，但是你袂使做中国队的头，所以这叫做市场化原则啦。哦，这嘛是有设计过，所以因这无黑白甲你乱设计，这大家字拢爱详细甲你读吼，你就看到讲，你看伊要爱啥物，伊就是爱交通建设，交通建设就是两岸伊要甲你通航的时阵，伊要介绍这要互你人员线，过来就是讲甲交通关系，咱也交通部咧管的，佫有一个就是电信，电信吼内底点着啥福建。福建伊讲后摆吼要互住咧福建，因为咱台湾人毋是住上海就住福建，哦上济嘛，即摆是即两个所在，上过来北京嘛。啊，这福建已经足侪人吼，啊是讲住咧厦门的人吼，大家拢知影，咱来办台湾的手机啊，吼啊对厦门吼就接台湾的电话，安尼就国内的电话，过来毋是国内的电话较上了，袂去互中国监听到。哦。啊，你即摆吼，伊叫你讲台湾福建的，福建的台湾的即个台湾居民，拢台湾同胞拢会使办中国的，只要你有办居住证的人，拢办中国的电话号码，伊要互你优惠，互你卡登去台湾，拢足方便的。但是你也办了换做伊的门号以后，你就互伊监听，你内底也写无好的 line 啊，写 FB 吼，啥物，你就去互伊去关，你就陷入一个危险，伊就甲你控制。过来就是讲，伊开放福建的电信要甲台湾吼一个优惠吼，优待变做一个区，这是登去1886年这个台湾实行清朝以前的状态啦。就台湾省吼，以前是讲中国的台湾省，啊，摆要甲你讲。其实是福建的台湾府尔啦，哇！要规个要甲你直去啊，这就是你看，伊用福建来甲你通调尔，毋是要用中国甲你通调呢。所以讲，你讲这26条啊，我来看是比以前更较凶，我凶，伊连一国两制拢无爱互你啊，啥人无爱互你？我来看下，国际政治的看法就讲，因为伊即摆伫香港做一国两制失败啊啦，所以伊家己嘛对台湾一国两制无啥信心啦，所以伊即摆咧研究一个后一国两制新的制度，哦。台湾变做一国内底一府尔啦，一府尔，剩一府尔，连省都无啊啦，因为我这条的府啦，我这个香港的制度行袂过嘛，我直接甲你变做我中国一府啦吼。所以咱继续来看讲吼，这个面对着这款的这个代志吼，伫电信头顶啦吼，甲你掠安啦吼，伫你的经济文化啦吼，互你家己去导航啦吼，这个潜移默化。你就变做中国人，唔免讲制度，唔免讲一国两制，一国一制嘛唔免讲啊吼，伊就直接甲你变做是台湾人变中国人，这是寡尔危险啦吼。咱继续来看讲哈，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过去咧伫咧苗栗做事的时阵吼，伊针对着这个中国国台办宣布对台26条这措施，伊无正面回应哦，但是伊说讲这焦点放伫两岸关系是真紧张，咱先做回来看。到苗栗行透透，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两位拿下立委参选人，以及前后镇县长徛挥牌，营造大团结气势。规工伫苗栗争取客家乡亲支持，地方大佬也出面相挺，对中国国台办提出对台26条措施，伊无正面回应，各将炮火对准蔡总统的两岸政策。两岸关系紧张得不得了。对外外交关系，我们是寸步难行。我们整个西南向这2、3年，除了撒了大笔的钱之外，一事无成。我们的内部纷扰无比，我们的经济这么的萧条，民进党是用阿拉伯数字来骗。韩国瑜认为，即马台湾出真侪问题，也行不出去。记者综合报道。咱看到这个26条这个部分啦吼，韩国瑜是无正面来回应，但是伊讲到这个两岸关系是真紧张啦，真正是真紧张啦吼。但是咱嘛看到伊这个习近平伫咧4中全会所放出来这个消息，咱头拄仔这个副会长嘛讲了补充较真济啦吼，废台这个26条，伊毋是真正是废台啦吼。其实伊真正的目的是有咱讲的这个系统性吼，从正月初日开始。个台湾同胞书开始，甲即阵的废台26项啦吼，继续咱要请教教授啦吼，安怎甲看讲咱即阵韩国瑜啦吼，伊讲是两岸关系真紧张，但是无要正面去甲看讲废台26项这个部分的。这是无多片面，因为虽然他对咱副会长有讲做这是一国一制，但是我的看法，这是一国两制的推动的措施啦。这个措施吼，毋是即马干那只鸟，后摆看这。伊各省、各市，甚至讲各地方，也都有一寡措施都出来。吼啊，这部分这个
倒来回一点就讲，两岸的紧张是啥造成的？到即摆为止，民进党政府，咱蔡英文总统有甲伊挑衅啊无？有甲伊挑衅无？无啊！中华民国台湾本来就是安尼咧运作啊，哈！啊，我就一直讲，咱主权把都无可能放弃啊！啊，咱毋是讲要甲伊挑战讲做哦，甲伊呛声啊！吼！啊，伊发展伊的，咱发展咱的，咱嘛无甲伊挑衅啊！咱也无甲伊举德国车啊，也无车举啊！所以这是应该中国用伊家己的做法来对台湾压力，毋是这个紧张，毋是咱台湾造成的。是。啊，这部分来讲吼，这个一国两制，这个统一，这个吼，反而中国即摆有一个伊反而较惊吓啦，因为即摆伊中国出足侪问题，啊，就美国即摆已经一个新的冷战发生啊吼，所以所有代志拢爱放到遮来看啦。是是。吼，啊，咱台湾这咱不管咱尤其咱这少年囡仔吼，嘛爱愈来愈清楚吼。你即摆中国大陆的人，因为美国已经注意讲因遐留学生去美国、去到加拿大、去到澳洲发生的问题，全世界拢咧注意啦。啊，你讲台湾人去做因的，你若去中国迄边，伊甲你用因的留学生甲你送出去，安尼大家会惊啊袂？是。你要做台湾的台湾的留学生，还是要做中国留学生，这拢爱好我思考啦。哦，所以我是感觉讲吼，伊遮个部分吼，无可能台湾拢无爱插啊，啊嘛无可能大家拢无要去做代志，还是讲安尼就拢无爱去，拢无爱来往啦。啊，要来往过程中，咱人民该爱较了解，爱家己准则啦。嘿，较准则啦。啊，政府嘛爱做一寡代志，爱好研究，因为中国即个部分吼，伊有伊的测试，伊的战略，啊，咱台湾要安怎做吼？我想政府应该是爱好好思考。好好思考，我感觉选举以后吼，反而要是这是开始啦吼。嘿，迄个态势可能要较严峻。是，咱先来看讲吼，各界安怎看这个废台26条措施啦。咱头拄嘛讲到总统蔡英文这个部分，吼，伊讲吼，这是强迫台湾人爱接受一国两制，咧答案真清楚啦，是无可能啦吼。行政院长苏贞昌伊是讲吼，这个26条用台语念吼，就是字啦吼。6条咧吼，甲用这26条要来6条咱台湾啦吼。啊，总统府嘛是同款的，这个台独外交部嘛是同款啦吼。啊，国民党伊这个新闻局伊是讲啥？伊真欢喜看到这26项这个部分啊，有包含着咱台湾企业甲人民共同来参与所有这个服务甲便利便的这个措施啦吼。但是若是有矮化着咱中华民国主权的这个做法，嘛是爱反对。啊，韩国瑜头拄仔伊是无回应啊，但是伊这个国政顾问团伊是讲吼，若是营造对台商有利的这个经营环境哦，是真乐观其成啦吼。啊，嘛是这个，但是咱嘛爱考虑到这个政策无共款，企业入去甲中国投资进前，一定要做好风险的这个管控啊。咱要继续来请教理事长啦吼，这个国民党嘛是有欢迎这个台商去中国投资的这部分，咱头拄嘛讲到这个风险这个部分，但是咧。入去到这个中国，目前啦吼，咱头拄仔讲到这个状况，内部这个无稳定，啊，甲对台湾这个状况吼，可能是今年去看是安尼，但是明年过，佮对这个台商的这个政策又佮无共啊，敢有这款的这个例咧？伊到目前为止哈，伊是政策是持续性的，是，伊是无啥会变来变去啦。但是就是咱家己台商要了解到，像。规个教授有讲过，讲实在伊另一面的想法是啥物，咱来注意啥物，风险伫倒，这是台商一定要家己考虑清楚。是，这做事业一定有风险，啊，就出国做事业，这风险更较大啦。是，所以我想台商吼，大家拢想伫台湾安家立业，走较较远拍拼是为着啥？那是为了要趁钱，是，但是趁钱这方面是一定要考虑到风险，这是一定。真正要考虑到啦。吼，咱继续要看讲吼，外交部针对这个中国国台办推出这个26条啦吼。啊，其实伊嘛讲到咱所经历这个 CG 的部分，咱先做回来看到吼。伊讲啥？伊讲去年咱嘛有这个31条啦吼，但是看起来哦加真侪条啦。啊，去年用袂到一国两制，真正毋免客气啦吼。加互恁人民这个自由嘛袂歹啦吼，咱真正是台湾用袂到这个一国两制，啊，伊这个署名这个部分是 JW， 就是吴钊燮啦吼，吴钊燮伊一届伫这个外交部这个 Twitter 头顶，拢是用安尼这个真趣味的这个方式啦吼，来甲这个对外来宣传，对中国来宣传啦吼。其实咱即马知影就是。
两岸两岸拢咧拍这个宣传战啊吼，倒一个这个宣传战会当拍较深，会当较得民心，就是看这道啦吼。你安怎看这个吴钊燮这个 Twitter 这个表现？因为即嘛就是讲咱中国对咱的中华民国台湾的主权，当然这已经是唔免怀疑的啦，哦，一定伊无可能互你存在的啦。啊，所以对咱的外交，对两岸当然目前是对抗的，哦是对抗的。啊，这部分就当然因为嘛香港的问题。引起大家讲哦，咱这有淡薄啊，迄个酸雅感嘛，吼，亡国感嘛，吼。啊，当然你看起就是讲中国加另外一个阵营嘛是咧拍亡国感，就是讲哦，足紧张诶，有可能会战争啦，有可能怎，这嘛是一个叫做亡国感的对决啦，吼对决。吼，我感觉这两面选举的部分拢已经有咧往这个态势咧出现啦，吼。啊，中国当然伊这制度性就是讲，伊为正月初二开始，一国两制台湾方案，伊到阵，老实讲，中国当然伊有伊的问题，那包括咱外看到香港的问题，啊，中国伊当然伊制度是较一直足稳定的，咧安尼无啥咧变化，啊，当然这是伊的长期落来就是这态势，但是你来看伊19大了，伊对香港是啥物？叫做全面管制，是，哦，伊即嘛咧全面管制，即嘛对台湾嘛是，伊即嘛就是讲，有一寡制度我就是。单方面，我家己宣布就好啊。啊，这就是全面管制一个手段啦。啊，所以说，即嘛就讲两岸虽然无咧交流、无咧协商，啊，伊嘛无爱甲你交流啊，伊就全面伊单方面就在宣布啊。是。啊，所以这个全面管制这个部分的手段会愈来愈多，啊，手会愈来愈深入来，愈来愈多。好，所以咱台湾即嘛伊来入来手会入来。可能毋是干那企业部分，各行各业，包括公庙啦，包括各种社团，伊嘛拢是在介入。所以这部分全面介入的部分吼，是后港是咱无法度当避免的。是，咱头拄讲到这个宣传战啊，毋那这个台湾咧做宣传战，连因为这中国官方媒体哦，中央电视台这个主播嘛，向台湾来这个话话，伊讲啥来？弯弯回家吧，弯弯的台湾的这个弯然后转来吧吼，这个话一出来吼，其实嘛引起到这个网络顶侪讨论，先做回来看。主播说联播，今天我来说，2019两岸企业家紫金山峰会今天在南京召开。本届峰会的主题是深化融合发展，打造共同市场。那说到融合发展啊，今天有一条重磅的消息，大陆方面出台了26条惠台的新举措。看看这些措施呢，有一个感受，那就是实打实。比如说，台资企业可以参与到大陆的5G 网络建设；台湾同胞如果在海外遇到困难，可以向中国使领馆寻求帮助，等等。说白了，就是要让台湾同胞享受跟大陆同胞同等的待遇。我们拿出真心对待台湾同胞，是因为我们大家都是中国人。在大陆，这里是你的祖国；在海外，你的身后站的是中国。这些实实在在的措施啊，给广大的台湾同胞带来了很多实实在在的机会。但是有些人却心里有些不踏实了，他们放出了奇谈怪论，甚至是造谣抹黑。其实，如果他们没有一颗真正的中国心，又怎能理解和体会我的真心呢？这些荒唐的言论背后，或许恰恰就说明了他们的心里啊，有点慌了。台湾的前途系于祖国统一，台湾的命运与祖国相连。弯弯，回家吧。阮无要转去啊，阮拢是台湾人，阮的国家都是伫遮啦吼。所以咱要继续来讨论讲吼，两边拢咧拍这个宣传战啦吼，尤其对着这个现主是中国内部，也有香港这个问题，咱要继续带大家来看讲啊，香港吼最近嘛是因为这个习近平吼接见这个林郑月娥，啊尤其是今仔日这个韩正啊吼嘛接见林郑月娥，搁一届强调讲啊。肯定香港政府吼，伫咧警察这个部分，也是讲止暴制乱这个部分是受到这个肯定。但是伊这个信息一出来，有人就直接咧讨论讲，是毋是强硬派吼后壁吼，搁咧推杀个北京这个政府的这个消息啦吼。咱先做回来看讲，这个今仔日韩正甲林郑月娥做回见面的画面。我非常高兴啊，能够在北京啊和林郑月娥特首啊见面，也欢迎来到北京。近5个月来呢，修炼风暴也演变成了
持续不断的暴力活动，严重破坏了香港的社会秩序，践踏了法治，挑战“一国两制”的底线，也使香港呢出现了回归以来最为严峻的局面。暴力活动还在持续，因此这个止暴制乱、恢复秩序，仍然是香港社会当前最重要的工作。我们也坚定地支持特区政府采取更加积极的、更加有效的一些举措，来解决一些民生问题。在解决民生问题的过程中间，中央政府一定是全力的支持，特别是香港社会反映强烈的中低收入家庭的住房问题、年轻人的就业和住房问题。我非常感谢韩正副总理。好像韩正副总理说，自6月份以来，一个因为政府修例工作引起的这个示威，已经持续了5个月。尽管特区政府已经在很早的阶段把这个工作暂缓下来，那就是6月中，其后也就正式的撤回了条例，但是这个示威的行为没有停下来。而且这个暴力的程度是越来越烈远远已经超过了一个所谓和平的示威，或者是争取自由民主这个意义。我作为行政长官，看到很多的市民在这次的斗争里面受到伤害，看到很多的学生也受到影响，好像我们拘捕了超过3000人，有超过1/3是学生，我感到非常非常的伤心。所以我和特区政府，我们是坚定决心，要尽快把这个暴力停下来。在这个止暴制乱的工作里边，我们肯定是坚持“一国两制”的施政的方针。香港特首林郑月娥讲特区政府坚定有坚大这个决心，要来止暴制乱嘛，坚守着一国两制这个原则啦吼。继续咱来看讲，其实这嘛是这个中共4中全会所放出来的这个消息啦。先和这个习近平用无经意的这个方式伫上海来见面，今日又甲这个韩正来见面，其实要传达着什么这个信息伫咧？就是讲，头要看着一个阮迄个，我就想讲。阮遮人可能反对伊，然后是家抹黑吼。伊抹黑是共产党斗争的基本的这个技术啦。是。无人会比毛泽东开始斗争啊。共产党本来就是用暴力甲这个抹黑一款方式来夺到政权的嘛。伊嘛无好意嘛，头前伊就是这个国家就安尼做呀。所以今仔日香港发生这个代志，就是讲是安那会变做安尼，就是讲伊个只是讲香港政府继续落去安尼做是对的。这个暴力搁落去就是这。警察来做这个代志是对的，这就是讲，伊认为讲，伊要甲中国式的这个暴力的方式的文化，暴力的政治文化、斗争的政治文化引入去香港这个社会。因为香港这个社会20年前以前吼，其实伊也是英国式的，英国式的人就是较爱，就是用协调的啦。英国人因为是议会社会嘛，来个做，所以其实伊的政治文化较是拢较这个新书的，人讲新书就英国新书嘛，新书派。但中国的人无共款，伊种是斗争，甲你拔起来啊，甲你推，甲你喊的吼，甲你偷袭，甲你暗杀的这款的。即马吼，所以毛泽东讲过一句话，伊讲吼，枪杆子出政权嘛，就是到尾一定要抓军队嘛，共产党一定就要抓军队嘛。伊即马对香港的时阵，毋是用军队，就是香港政府就是抓警察嘛。所以即马5个月以来，对头到尾拢是用警察咧镇压嘛。竟然有一个所在吼，700万人，其实700万人是户口实在是无遐济人住咧遐的时阵，伊竟然使掠3000个人，代表1000个是学生呢。搁有这款的国家绝对无可能是一个已开发的民主国家嘛。任何民主地区嘛，无可能讲掠遐济人，掠100%几个人咧甲。为着一个运动，掠100%几个人，哪有可能讲这甲28差不多啊？可能是影响程度是差不多的。所以讲，伊这个就是定调讲，林郑你安尼做了对啦，你爱较硬咧啦，
阮拢要甲你停啦，人要叫你落台讲你安尼做了唔对，阮中国政府甲你讲你安尼做了对阮同意的，你继续我无要甲你换，你就尽量甲推啦，甲掠啦。过来讲，有人伊过来要定调，可能还都看影片，就讲伊要讲啥？香港今仔日不满社会不满是因为一寡问题，特别是香港的这个居住的问题，厝无够大，所以厝无够大，人民生活无好，所以不满才开始反政府的。伊无爱讲是因为法律制度下，伊甲你讲是因为物质的，就是讲我生活的这个物质无够爽快，所以讲你着林政你转去吼，祖国会甲你协助啦，你赶紧来解决这个大房的问题啦。香港就是厝比台北较贵啦，所以吼人才会反对，再去营无代志。处理小下小客吼，咱赶紧来去迄个街仔头抗议，反正处理足下嘛，足压榨的嘛。其实，但咱等下看这个香港即卖高房价问题。是毋是因为97以后，历任的特首开放中国的移民入来香港造成的？一讲150。香港其实是咱全世界内底甲日本差不多的小资化地区呢。唔通袂记，香港人比咱台湾人较无爱生囝咧，本来是安尼咧。现在香港人的人口是成长的，迄毋是原来香港人生嘛，迄是一个社会移民嘛，甲社会移民的后代嘛。所以香港无因为讲日本，就是因为小资化以后，所以讲日本的房价愈来愈低，因为伊无啥欢迎外口入来人，所以说小资化，而这个已开发国家、已开发地区吼，伊的房价一定是愈来愈低，愈来愈老，迄是足自然的一个数项嘛。但是香港是安那，伊是一个收入是已开发的所在，是安那伊的房价悬到这个程度，这个原因就是因为中国要求的嘛。所以中国也歹讲放较侪人入来，当然伊就但中国是爱放较侪人入来。对头到尾甲26条共款，用量化造成质变嘛，就是这个完全量变改造成质变，变到一变，共款的这个技术嘛。所以讲，即马中国伊无爱讲伊放人入来，造成香港的物价、香港的资源、香港的厝无够大。伊讲就是恁这个内底有这个你民生处理无好，祖国要甲你停，祖国就是害你的，佮甲你抹黑的人就是恁嘛。所以讲，香港问题对头到尾。迄个原来迄源头就是中国共产党。有影，中国共产党这个问题真侪啦吼，尤其咱看到这个中共这个4中全会以后啦吼，小连续来接近这个林郑月娥，到底是要什么这个信息啦吼？咱来看这个香港商界安怎讲吼？伊讲香港啊，即阵已经咧寻求新的这个特首的这个替代人选啦吼，目前传出来人有可能是在政司的这个市长。陈茂波全国人大常委谭耀宗伊是讲啥？伊讲习近平讲话咧，讲这林郑月娥用换来，这个因为伊去接见啦吼，所以这个谣言是假的啦吼。中央嘛无拍算要甲行政会议成员，也是讲规拢甲换来啦吼。毋过香港中文大学这个教授林浩利伊就讲吼，伫伊卸任进前咧，习近平敢若当表示对伊的这个支持啦，无表示讲中央对伊的工作是肯定的吼。但是嘛袂遐侪讲关于这落台这个消息啦。咱要继续来请教啦吼，因为头拄这个副会长才嘛有讲到这个部分，就是讲中国的因素害香港变作安尼啦吼。这个香港这个例会互台湾有啥物照敬的这个所在，咱先请教教授。这是啊，其实是互咱足大的这个整体啦，互咱境界啦。因为香港的自由人权其实是英国的法治保障的啦，结果即马头拄仔咱听到伊个讲说，因即马破坏因的法治啊，所以咱两种的法治无共款啦。人英国法治是保障香港的自由人权，人伊互因去趁钱，互因安尼生活真好，大家啥物自由拢有。结果伊即马统治22年以后，人惊去掠去中国去，嘛惊伊讲伊遮来甲因管伤济，所以这问题就是讲共款在讲法治，概念完全无共款。法治就是保障自由人权，法治是政府爱先守法，暴力发生，是100万、200万游行的时阵拢无问题，成尾也才有问题，表示你这个政权专制嘛，造成暴力嘛，所以。不管是法治、暴力，这拢爱去了解。这个部分我就想，我的老师，我甲影响足大一个老师，叫做周恩海迄个中国大陆过来的政治大学，伊就足早写一本册，就讲一个国家内底，哪敢有福利无自由，所有人拢是去用饲的精神啊。其实我感觉伊安尼讲咧客气，我讲就是甲底共款嘛，有福利无自由嘛。
所以这方面，咱台湾人咱就知影讲，咱即摆的自由是足悬的哦。咱太阳花学院的时，咱迄个警察若伤过迄个啊，超过伊这个应该做的部分，最近判来是要负责哦。所以。咱看到香港的这个法治本来比台湾较好，即摆办的伊专制以后，说比对外较差，咱台湾就愈来愈好。所以香港的利就是互咱台湾一个足大的整体，就是讲咱绝对袂使去互一国两制所统一去。是，这是我的感想。咱头讲到了吼，中国这个社会制度啦吼。过去伫香港遮开放这个社会移民，然后现主席是废台26项吼，开放咱台商也是讲台湾这个企业是台湾的这个个人来去甲中国去参与着因的这个技术的开发，也是讲咱的这个教育这个界这个教授也是好等等，这拢会使去甲中国，但是咱袂当袂记哩伊后壁这个目的是啥物啦吼。今日非常咱感谢咱4位来宾做回来对话，做回来讨论，感谢。